老家过年，后面我实在是忍不了了。别人初一、30晚上都开开心心的，我都是以泪洗面过年的。然后后面我就为了躲他们家里人，我就在县城里面买了一套房子，我再也没有回过他家过年了。30晚上都是我们不是，然后在县城里面买了一套房，2、3岁，18年还是19年买的，在县城买了房子，我就再也没有回过他家里过年了。对，没有回去过了。我不知道，我是农历6月的，不知道是狮子座还是双子座、巨蟹座、双子座、狮子座，不知道哪一个。我对这个什么星座不研究。我老公对我肯定有意见呢，特别是每年30晚上的时候，他要回去跟他妈妈过年。我说你忍心丢我跟孩子在这里县城过年吗？我说你见过一家人不团圆过年的吗？所以他30晚上虽然人在跟孩子在一起过年，心都不在了，知道吧？他好几次，吃完饭就想带着孩子回乡下，留我一个人在那里，我就不行。我说，等你一个人。水瓶座呀，不是，好像是双子座吧，巨蟹座。大家没点关注的好，点点关注好吧，点点关注。可怜的我是农历6月呀，农历6月，不知道。道路继续行驶2.4公里，保持直行，走左侧2车道。前方经过事故多发地。回去了，回去理发了。等他老了，他怎么对你，你怎么对他？算了吧，鸳鸯相报何时了啊？算了，别人对你的不好，你只能说，我就这样说的，我没有享过婆婆的福，以后我要做一个好婆婆，我就这样想的。南哥在榜2啊，在榜2。大家对快剪感兴趣的啊，待业在家的，想学个技术的，可以关注一下榜2南哥哈。我现在就在南哥这里学回炉深造，马上回到他的快剪店里面去理发。我老公会吧，会理发。你小孩都在后面学你呢，你这是没良心，这叫没良心吗？人家的小孩有奶奶疼，外婆疼，我家的小孩只有外婆疼，难道小孩是傻子吗？长这么大，除了过年能见到奶奶，平时奶奶长什么样都不知道，所以他经常跟我老公视频的时候，他喊我家小孩来视频。你能不能聊别的？你说你的事行不行？我家小孩就拿着视频，就只会叫一声奶奶，就啥也不知道说啥。一天到晚的这样那样这样。我家孩子跟他奶奶一句话都说不出来，因为不熟啊，没在一起待过呀，不知道说啥呀。注意红绿灯。有的没的也说。所以我觉得嫁老公不要嫁那种儿子多的吧，儿子多的矛盾多。像我的2个女儿，以后我都说了，儿子多的就是有家财万贯，我都不会让她去嫁。我只想叫我家女儿嫁一个儿子的，一个儿子的穷一点都没关系，大家心往一处使。那个儿子多的，我跟你讲，矛盾多，什么多。前方红绿灯直行。
我就这样说的。以后我女儿只嫁一个儿子的，2个儿子都不嫁。我巨蟹座的哈，是的。那有嫁2个儿子的吗？反正我亲身体会到了嘛。反正我身边很多1个儿子的，真的过得很好。你年轻的时候，对吧？婆婆公公拼了命的帮你，等你老了，因为1个儿子家的，年轻的时候，就是说，年轻的时候公公婆婆一味的帮你，老了他也指望不上别人了，你一味的养他们了，对吧？那儿子多的就不一样了。我女儿也不远嫁，也不嫁2个儿子，反正我远不远嫁我不知道，反正2个儿子，反正儿子多的绝对不能嫁，就嫁1个儿子的。我身边的嫁1个儿子都过得很幸福的，嫁2个儿子以上的都不太好，都是明争暗斗的。情商高的人做做表面功夫，情商低的人都经常打架吵架的，就这样子。情商高的嘛，就做做表面功夫，打不起来，但是背地的都是较着劲的。我跟你讲，你别教坏人家直播间的人，人家过生活还要你教，你听自己做好就行了，别什么有说没说的，什么都是，我发现你现在就是很会这样说没用的东西，没有的东西说，这是我的直播间，我想怎么聊就怎么聊，关你什么事啊？是哦。那作业在聊什么咯？你聊什么？你可以聊别的呀，好像感觉你以后会很好。我努力好，我好不好我不知道，我努力就行。你努力怎么样了？就算你儿子娶老婆以后，你能管得着吗？你8竿子打不到1杆子的东西，你现在说的那么绝对啊！你别跟我叭叭，等我孩子大了，我就跟着我儿子，不跟着你。你爱死哪去死哪去。你要能生活得下去，我也佩服你。你的性格我不清楚。切。啊，最后没讲，老多一个死过来。能左侧3车道，保持直行，请说。那聊理发，他们个个都骂我。抱歉，小德没有听懂。您是要查路线聊理发，还是导航？你不会自己看着一点啊？我就是不想理好，怎么的？你不理好，对呀，那你就聊理发，你理发，你有别的吗？太强势的女人不好。抱歉，小德没有。对，我知道，强势的女人命都苦的。强势的女人都很苦的，确实啊。但是不强势的女人不苦吗？不强势的女人，别人看不起你，自己又没本事啊。强势的女人，别人看不惯你，但是自己还可以吧？自己能有自己赚钱自己花。我就喜欢强势，怎么的呢？执行，随后250。那别人都管，别人都不管你的时候，你自己再不强势，你就等着别人欺负你吗？50米后在红绿灯左转。强势的女人也是被逼出来的，你不可能说别人又不帮你，自己又不硬气，那但凡有个人能帮你，能帮你，但凡有一个人能帮你，能保护你，你用得着强势吗？沿当前道路继续行驶1.7公里。我不会让别人欺负我的，管你说我强势，管你说我咋地，反正我就是不会受气，我就不愿意受气，我就不愿意吃亏，怎么地？
我为什么要吃亏？我为什么要受气？为什么吃亏受气的那个人就是我？有闯红灯和违法拍照，请按规定车道行驶。沿当前道路继续行驶900米。情绪不稳定，性格又强势，可你生活真累。我说了要跟你一起生活吗？